本港連日出現搶糧搶藥情況，運輸及房屋局局長陳帆強調，食米和罐頭的供應非常充裕，重申國家對香港的支持是絕對肯定，市民無需擔心。陳帆在電台節目說，政府非常關注市民搶購食品及日用品的情況，已經和內地當局加強溝通，增加供港貨品的供應。冰鮮豬肉的供應量是平日的 1.8 倍，每日的新鮮蔬菜有2300噸，比平日多一成。他說目前仍然制定全民強制檢測安排，正在聽取社會意見，當局必定會考慮市民的日常需要。另外，上水屠房多個員工染疫，陳帆說相關政策局會同業界開會，了解如何盡快重啟工作。有關營運商亦都調配一批工作人員到本港協助，希望盡快恢復售賣活豬。當局近日又同本港幾間大型超級市場的管理層溝通，會調配員工將貨品上架，確保貨品的供應。